欢迎收看《闲车记录趣》，我是 Luisa， 我是宜晨。哎，宜晨，你知道吗？台湾有红点博物馆了吗？红点，红点不是德国来的吗？台湾也有。台湾是全球第三点呢，德国、新加坡，这就是我们台湾了。哎呦，你知道对设计界来说是个很大的 deal， huge deal。是没错啦，但是这个跟我身上穿的帅气的皮衣，跟杜卡迪的展件有什么关系？其实是还蛮帅，可是你、啊。对啊，这个标签要不要先剪掉？你是你新买的还是等一下要还啊？你干嘛这样啊？藏起来，不要破我梗啊！好了，跟 Ducati 什么关系？对啊，什么关系？ Ducati Panigale 199这台车呢，获得红点的 Best of the Best Award。哎呦，最佳优质设计奖，这个不简单呢，要从数千样商品当中选出几样商品哦，一定是设计最好、最实用的，对不对？没错。但是讲到这里，我就要帮车友来问一下了，还剩几台？你知道只有30多台车吗？在台湾？已经有20多位车主了、所以剩不多了，想要趁现在啊，趁现在。记得摩艾森与新加坡之后，第三座红点设计博物馆在台北松山文创区落成了。博物馆的成立被称为设计界的国际盛事，这次德国红点也特地揭晓最引人瞩目的作品 Ducati Panigale 1199。从4000多个产品脱颖而出的它，经过37位专家的审核，拿下2013年德国红点大奖的优质设计最佳奖 Best of the Best。I think there are several different features that are important. First.Of course, this bike is from the engine power and from the whole shape is perfectly made, very aerodynamic. So from this functional point of view, it is perfect. But the most exciting thing is the aesthetic of it. It not just looks like a bike, it looks like a sculpture. So it's a perfect arrangement. And the jury was so convinced by it. And if you drive it,You really see the power of this motorbike, and you can really experience. And our jury has to drive it, and that's why they gave the best of the best award to this one.顶尖的科技结合耀眼的美学设计，凸显 Ducati 在重机界的重要地位。相信得到这个奖对我们帮助很大，因为这是一个很殊荣的那个大奖。目前这台车是今年才引进台湾，那我们在国内就已经有35台的数量。啊，这台车在 Ducati 车系里面，它属于 Superbike 的系列，它是目前在 Ducati 里面是属于真正的跑车。它的引擎结构也是以赛道为主，所以跟一般的街车来比较的话，它的操控跟它的加速性都会是最快的。这台就是得奖的杜卡迪啊！看这边好不好？看这边好不好？什么时候上去啊？是我的车啊！你的车？而且我现在才发现你穿红色的，人车一体，有没有？你以为你是你以为是 Sky 啊？人车一体，这台车为我而生的好不好？对啦，这台车是还蛮耀眼的，而且让人眼睛为之一亮，但是不是为你而生的好不好？那不是重点啦，你知不知道 Lancer 最近也发表一台让人眼睛为之一亮的1.8掀背车款？有我们好看吗？有吗？你们自己判断啦，好不好？受到日元下跌的影响，车商在明速月逆势操作，一口气发表两种新车款：1.8升的五门掀背车 Lancer Sportback， 以及达卡拉力赛的常胜军3.2升柴油引擎的 Pajero。我
我想应该是因为三菱这一次呢，一次到位的上了三台不同的车型，那这三台车型分别去针对喜好外观的型男，也针对比较成熟的熟男，一次涵括了年龄层从25岁到45岁这个阶段的男性的一些车主。以全日本原装进口姿态登场的新车，除了首次以五门掀背车姿态亮相的 Lancer 大型 SUV Pajero， 更一口气提供三门及五门车型供消费者选择，希望在日系进口车竞争力上扬的同时，大幅提升销售数字。哎，一成，你在烦恼什么？什么心事啊？跟大家分享一下。好热啊！不是啊，我也还蛮热的。我问你啊，要怎么分辨一个人名气高不高？看他新闻多不多嘛，绯闻多不多？哎呦，还有跟踪的人多不多？狗仔嘛，内行。哎，所以我跟你讲，我最近呢，打算把我的汽车的这个隔热纸贴黑一点，然后再用这个最新的科技把它隔绝起来。E-tag 也不会影响到，你应该还没有这困扰吧？我是为以后在做准备啊。而且你不觉得这附近好像有狗仔吗？哪里啊？在那边有吗？在那边，在那边。我们呢也希望呢，这个隔热纸呢能够为台湾呢尽一份心力。国内知名隔热纸厂商日前举办记者会，现场除了有众多体验设施外，也在会中发表自家新产品，也因应即将全面实施的 E-tag 政策。通常我们会建议所有的消费者都把 E-tag 晶片贴在大头灯上面。那如果说车主坚持要把 E-tag 晶片贴在前挡玻璃里面的话，那因为 V-Hood 的隔热纸属于金属反射型，那硬要把这个 E-tag 晶片放在我们的前挡上面，我们有一个美化的一个图腾叫做 E-tag Tattoo。 那这个 E-tag Tattoo 它有许多种的图腾图案，那可以供这些消费者做选购。今天是我们的 Aaron， 他也即将通过收费站。当天除了发表新产品外，更加入了生动活泼的小短剧来呈现，就是为了传递给消费者正确的隔热纸相关知识。有很多试售车，它在于后面的玻璃已经有染色的玻璃，那可能很多的消费者都会认为这个染色的玻璃是有隔热效果，其实这是错的。一般如果是这个染色玻璃，它只有隔光，它并没有隔热，红外线的阻隔率大概只有在 10% 左右。但是贴了 V-Cool 的隔热纸以后呢，这红外线的隔热效果可以达到90%。为了响应节能减碳，厂商在制造及运输过程中都将污染降到最低，以贯彻爱护地球的企业概念。那我们只有一个地球，我们应该为这个环保以及节能减碳做一份尽一份心力。那通常呢，贴了 V-Cool 顶级的产品的车子，每一辆车每一年，我们都可以帮这个地球减少132公斤的二氧化碳。等于我们帮这个地球种了一棵树。选购隔热纸不止节能减碳爱地球，还能在炎炎夏日给自己清凉一下。广告回来带你大开眼界，去古董车嘉年华看你未见过的场面。欢迎回来，行车记录去。Welcome back。最近台风天特别多，对不对？但是车友还是很有活力哦，在举办车聚的活动。没错，你想到车聚呢，你知道最近有一个老车的车聚哦，吸引了很多不同种的车款。重机啊，老车都有。哇，这么厉害！而且你知道，说到老车，其实我很喜欢老车，可是呢，真的要很有，你知道腿力啊，有没有？腿力。我练一下。我知道了，你在讲手排车对不对？对，这个我很有经验，因为以前开涡轮增压车，它的离合器磅数都要加强，哇，踩起来好累哦。不过现在的车哦，跟老车比起来，真的是好开太多了，而且科技面的东西又多好多。但是我觉得老车的那种味道是没有办法被取代的。好，那我们一起去怀念一下吧，老车重机，还有女生，耶、yeah!。
有一场老车聚会在桃园西滨公路上举行，我们一早顶着35度的高温带大家来看看这个由早期重机弹簧杯演变至今的古董车嘉年华。这个古董车的由来是原本有三台老的弹簧车，那弹簧那本来就是在台湾就是很少的哈雷弹簧，那原本三个只是想说把它办个弹簧杯啊，那第二年我们就办了一个叫车聚，大家第二次来七部，然后来第三年就来了很多弹簧，陆续来了大概有20部左右。那因为后来古董车看到我们的弹簧杯，因为我们不限车种，因为我们玩车的个性就是任何品牌、任何CC数啊都 OK， 都欢迎参加，所以那时候古董机车也都加入到我们的行业来了。现在美国哈雷的那个大弹簧，是我的现在最喜欢的一部车，我骑了它将近60000公里了。然后它现在它是2007年的生产出来的车，不过它的弹簧设计很特殊，就是1940几年它就已经有这个弹簧的设计了，然后感觉让人家感觉虽然停产了，但就是很古典。除了近代的弹簧车之外，现场也有一部第一代的哈雷弹簧，据说它在台湾仅此一台呢。这台车是1951的彪悍，那从美国来的。那它特殊的地方是因为它是手排档，对，手排。其实哈雷的车保养起来都不困难啊，但是你就是定期要发动它，基本上都没什么太大的问题。阿豪有提过，这个聚会是不限车种、不限 CC 数都可以参加，所以当然我们也不意外的看到这台来自于英国的凯旋 Thruxton。这个的精神主要是在英国60年代的时候的一种仿那个曼岛 TT 赛车的一种风格，特征就是它有整流罩、圆形整流罩，加上比较偏长的狭长型的油箱，对，然后跟单座盖。对，这样子的风格现在在台湾甚至越来越多人开始在玩这样子的一个风格。骑重机和玩赛车一样，在既定印象中都是属于男生的活动，不过就像我们上次到龙潭比赛，也有越来越多的女车手加入这项运动。我们就是爱骑车。我叫妮娜，那我的骑车的经验呢是差不多快2年的骑车经验，因为我有看到我们有很多女骑士嘛，那虽然是比较少，但是本身我自己也很喜欢骑车驾驭的随风驾驭的那种骑车的感觉，对，所以想要体验一下。很喜欢它的那个线条，还有其他的哈雷的人，其实大家都很爱漂亮，很骚包，那可是又很注重安全，就不喜欢竞速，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安全的活动，那所以我们选择哈雷跟大家一起爱漂亮。哎，他们接接近，我有看，要自然一点。今天现场大概有来了超过150台的大型重机，当然也有一些经典老车，也不想要错过这样的聚会。
热的天气，车友们依旧兴致勃勃地从各地来到桃园参加这次的聚会，无不显示着这群人对经典车款的热爱。主办单位也表示，九月底会在高雄举办另一场古董车嘉年华会，就让我们一起期待吧。城有新对手，是福是祸，不要错过他们的邂逅。噔噔噔噔噔噔噔 ，at 63 number 7 from Harvard， 噔噔噔噔 ，Jeremy Lin， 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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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小磊呢？嗯，你在干嘛？你不要打岔我好不好？啊？你知道 NBA 球场开赛的时候不是都这样子介绍球星的吗？哦 ，NBA 哦，好，不然帮我配一下未来一段。Ladies and gentlemen, 57 from Sweden, Volvo XC60 Defense. 怎么样？准备跳一下。2014年小改款的 XC， 不仅车头更扁平，而且更拉长的感觉。它换上了全新的引擎盖，把雨刷喷嘴呢也藏起来，更有一致化、更有质感的感受。让我们看看它的水箱护罩跟气坝，看起来比未改款前更有视觉的张力。当然，原厂也没有忽视细节的点缀，它用了很多镀铬线条在水箱护罩上，更彰显它进口 SUV 的身份。那日行灯呢，从原本的两侧换到保险杆的两侧。再让我们看看大灯，配置 HID 近光灯，远光灯呢，则是配置卤素灯泡。整合了方向灯的后视镜，还有 Bliss 系统，更厉害的是它镜片还有防眩功能。车侧的线条维持跟未改款前一样，那车侧呢用了一个镀铬的线条来提升它整个质感。那下方也选配了一个上下车踏板，方便上下车。车顶的行李架维持一样金属的材质。Volvo 的招牌直立后车灯，灵感来自高耸的山脉，但是远看呢，有点像一个囧点。再来，未改款前没有这个镀铬饰条，这个镀铬饰条呢，除了用来分辨改款前、改款后，也彰显了整台车的质感。排气管双排双出，而且完美的跟下护板结合在一起。看到这边，你应该会发现，不管是前保杆、后保杆和侧取，都采用了跟车身同色系的这个配件，除了彰显它的质感之外呢，也更有一致性。哇，没想到这台 XC60 球还打得不错嘛。这一次的小改款，除了换上
三幅式的方向盘，还有跑车化的排挡头，感觉更动感、更年轻了。除此之外呢，你看这个木纹的设计，还有这个门把上的木纹，感觉又有一种自然而豪华的感受。那电动座椅的部分呢，前面驾驶座、副驾驶座电动八项。那我们可以看到，当然 Volvo 也维持着它斯堪的纳维亚的设计风格，意思呢就是完美的把美观跟功能性结合在一起。那 Volvo 的特色，悬浮式的中控台我们也看得到，那它的所有的材质都是无毒而且抗过敏的。再来，我们资讯幕我们可以看得到 XC60 上面首次用上跟 V40 一样的液晶萤幕。那这个液晶萤幕呢有三种风格，分别是典雅、还有 Performance、还有 Elegant、还有中间一个7寸的触控资讯幕。但是这个触控呢只有在使用导航的时候才可以触控，其他呢都是使用方向盘上面的多功能方向操控键，还有中控台上的操控键。那后座呢空间也蛮大的，而且还有后座的冷气出风口。最特别的是它还有一个儿童的安全座椅折叠垫，而且你不用的时候它还可以收起来。那行李箱空间呢490公升，透过424分离呢可以达到1450公升。今天这台 XC60 它搭载的是 2.0 升涡轮增压引擎，最大马力来到240匹，最大扭力32.6公斤。其实这个跟还没有改款前的数据完全一模一样，但是我觉得原厂为什么没有针对马力跟扭力去做调整，就是因为它其实开起来日常生活都已经非常够用。那有些车主可能会觉得它 SUV 的车型，它有时候想要开它去做轻度的越野，我觉得没有问题。但是你要注意的是，这台车不是四驱车，是前轮驱动，所以你可能要评估一下眼前的状况哦，小心自己不要掉下。Volvo 一向很强调的就是安全性，当然 XC60 也是哦。那我觉得这次最特别的就是防撞系统。防撞系统以往都是针对车子，但是这一次呢，它加入了行人的防撞系统，还有自行车的防撞系统。这个不仅让我们车主的安全性提高了，一方面呢，也更保护到用路人的安全。这一台 Volvo 呢，搭载的是6速自手排变速箱 Power Shift， 所以它的动力传输上更直接。但有时候呢，在弯中你把速度加快一点的话，碍于它天生 SUV 的设定，它的避震行程比较长，车身比较高，所以呢，侧倾当然比较严重。但是呢，这个时候侧倾稍微严重一点的时候，它的车身动态稳定系统就会介入了，所以这一点安全上是毋庸置疑，你可以放心。那平常跑起来的路感呢，其实是非常明确，它的行程呢，感觉更 Q 弹，更硬朗的感觉。XC60 的定位呢是都会休旅，既然在都会，它的回转半径就应该要小一点哦。但是这一台车的回转半径来到5.85公尺，这个比较不灵活。它的电动座椅虽然有8项，而且还有附3组的记忆模组，但是当我要调整电动座椅的时候，手一伸进去，哇，根本没有空间给我使用这个电动调整啊！我必须要把门打开才比较好使用，这也很可惜哦。一则以喜，一则以悲。XC60 上面呢，第一台 Volvo 搭载的换挡拨片终于出现了，但是优是什么？就是它只出现在柴油的顶级版上面，所以呢，这一台车一样没有换挡拨片，因为这是汽油的，所以我还是要用它的这个跑车化的排挡头来做换挡。